法，不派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会在美人的额上绝深勾浅槽，会吃掉稀世之珍，天生丽质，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朋友旧的好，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勇倔强若至于贤不孝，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时候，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把它们扇开了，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而使人变胆怯，想做小偷，害怕谴责，想谩骂重伤又怕斥责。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因为谁是那样刚强，能够不受诱惑呢？莎士比亚先言蹉跎，来日无多。二十隶书，请来问我，衰草枯杨，青春易过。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家剧作者名言一名英国培根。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巴尔扎克高尔基毛泽东鲁迅雨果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罗曼罗兰爱因斯坦泰戈尔维吾尔族爱默生苏霍姆林斯基托富勒列宁西塞罗卢梭美国德国爱现生蒙田苏联日本阿拉伯契诃夫俄罗斯蒙古族恩格斯亚里士多德列夫托尔斯泰。更多名言家具分类：人生、生活、爱情、智慧、真理、时间、科学、思想、人类、生命、工作、劳动、幸福、友谊、知识、成功、力量、社会、价值、创造、理想、道德、自然。更多 http://mengren/meequals%eight%ab%ab%e5%a3%ab%e6%af%94%e4%ba%9enb=6